你猜怎么着哈？又来了一场相亲现场的爆笑剧。39岁的男士和36岁的女士第一次见面，在咖啡馆里，哥们儿一开口就问：你房子买了没有啊？女士说：没有啊，北京的房子这么贵，哪能说买就能买的呀？然后呢，这男士又紧接着问：那你买车了吗？女士仍旧摇头说：车也没买啊，摇号都摇不到。接着呢，这个男士说：那你有存款吗？女士就很无奈说：我也没啥存款。这下这哥们儿马上说：不好意思，那咱俩不合适。不过呢，看在媒人是我二姨的份上，咱俩就稍微坐会儿就走吧。于是他就开始低头玩手机了，再也没有抬过头。这时候这女士就憋了一肚子的气没忍住就开始反击了，说你一个大男人的相亲就一个劲儿对一个女的问这问那的，你是不是还想蹭吃蹭喝呀？条件好点有什么好牛气的？我是个女的嘛，嫁汉穿衣吃饭，你不懂吗？你凭什么这么拽呀？这哥们儿立刻就怼回去了，你说啥？我蹭吃蹭喝？你看看你自己都36岁了，工作10几年了，每个月工资攒不住花光光从来没有想过买房买车，还没有什么存款，你不就是想着以后能找个老公嘛，让他给你买房买车给彩礼就完了呗，对吧？你的思想其实还停留在旧社会，你知道吧？都什么时代了呢？现在是男女平等好不好？我读书你也在读书，我赚钱你也在赚钱，甚至你可能比我赚的还多。以前的女孩子连驾照都没有，而现在呢，不但能开滴滴，还能开动车，还有当宇航员的国外都有女总统。那既然男女都平等，为啥光让我一个人买房买车呀？你根本就是想索取嘛你啥都不想干，那我还谈什么呀？这女生立马就反驳了我是女人要生孩子的呀，男女能真正平等吗？生孩子可是跑一趟鬼门关难道你们男的不应该给我们补偿吗？这哥们儿就说了别，我可不一定想要孩子你生的是孩子，又不是生的我，你可别找我补偿，我又不指着他给我养老，而且呢，现在很多都是养儿啃老，好不好？以后他要是赚到钱了，愿意孝顺你，那是你的事儿，跟我没关系要说补偿，那我不也得该补偿我妈吗？对不对？这个男的我觉得他真的是太会怼人了真的是个能说会道的主。但是大家觉得他说的到底对不对呢？咱们到评论区聊一聊呢。你们说现在奇不奇怪吗？现在北京有房子都不一定能结婚了，还得没有房贷才行。就前几天有个家长带着他女儿过来找我咨询择偶定位他们老家是安徽那边的单亲家庭，普通工薪阶层。这位妈妈呢，对女儿的婚事特别的担心，她家姑娘已经29岁了，现在连个男朋友都没有。姑娘本身还是比较优秀的在北京一家国企工作，人长得文文静静的可惜就是这么白白被耽误着。我不得不说，她家姑娘的现状跟这位妈妈的思想观念脱不了干系。大家来听听我有没有冤枉她。她妈妈说，女儿工作很稳定，学历也高，还有北京户口，所以还是希望找个经济条件好点的我们就是普通工薪阶层，所以不求大富大贵，最起码对方在北京得有个房子，但是绝对不接受对方房子有贷款，其他的在学历上工作上互相匹配也就行了。工作稳定一点的，他还不想女儿找个做生意的，他个人觉得做生意的不太靠得住怕以后婚姻不稳定。他女儿对妈妈这个看法呢，其实是持反对态度的，他不理解为什么不能找个做生意的呢？这时候我的脑子飞速的运转了一下然后我就告诉他，您的这个要求确实不算高但是您知道吗？您的这个要求只锁定了2种人群，一类就是北京土著，他们一般都有房子，并且几乎都没有贷款，大部分北京人追求平稳，很多都在体制内工作。那么这类人呢，收入是比较低的不太高，你家姑娘得接受他们的躺平状态。另外一类人就是外地在北京买房子的人，如果他是全款买的，要么就是自己做生意赚的，要么就是家里做生意买的。那做生意的您又不找，当然人家也不一定找您。另外一类呢，就是家里帮着买的，那这个家庭在外地来说一定是一个不简单的家庭了，像这样的男生也算一个富二代了吧。那么他的眼光一定很高，不一定看得上咱们这个姑娘的长相，所以可能最后咱们只有一个选择，就是北京土著在体制内上班的，每年收入10来万。那他姑娘听到这儿就说那我们2个人加起来工资才2万，这还怎么生活呀？我这个时候真的没有接话我心里在想，姑娘你已经没人可嫁了，真的是这样的，对吗？如果有一天你不得不面临要选择一个大龄剩女的时候，你怎么判断她是不是可以娶回家的呢？我们常常说大龄剩女性格有问题，认知也有一些问题，拜金、刁钻、古怪，
但是呢，话又说回来啊，咱也不能以偏概全，一棒子全部打死掉。其实有一部分大龄剩女她是可以娶的，基本上不会有大问题。但是你一定要观察以下几个方面进行判断才行。首先，你们出去约会的时候，她会比较懂分寸，会在花费上愿意跟你一起分担，不会对你的买单行为表示理所当然，并且她也不会介意约会场所的档次高与低，不会太虚荣，也不会因为你哪个细节做的不到位就给你摆脸色，让气氛变得尴尬。另外呢，要观察她的消费观。如果她一个月就挣8000，恨不得她要买套衣服，半个月的工资就没了，这样的肯定不行，基本上就是个月光族，根本不会管理财务。一个大龄剩女如果这样超前消费，估计她也不会有什么存款的。这种女人娶回了家呀，那肯定就是一个败家娘们了。你有一座金山也不够她挥霍的，这种人就是拜金女，绝对不能娶。第三呢，你看她在各种生活细节上是不是挺能照顾别人的感受啊？如果她只考虑她自己舒不舒服，不管别人乐不乐意，那她一定是个很自私的人。这种人是没法在一起生活的，你们就算在一起，你也很难融入她的世界。她读惯了，她不会照顾别人的。往往这种人情商还很低的，他说话会很直，容易伤人，甚至很情绪化。这一类就是属于性格古怪的，你敢娶吗？你娶了他，那你今后人生中的风雨可能都是他带来的。最后呢，就是交往中他会比较积极主动，回复信息也会很快，偶尔也会主动的约你，不会总是说自己很慢热，也不会让你追得很累。你给他送个礼物，他一定会回馈你一个惊喜，并没有占你便宜的心理，并且对于婚姻他也有理性的认知，能够接受生活的平淡和爱人的平庸，不会拿你和别的男人去做比较，不会抱怨你挣钱太少，他也不会天天的天马行空幻想和怀抱一些不切实际的期待。反之，那是不能娶的，否则时间长了谁都受不了的，活脱脱的精神病。如果一个男人你因为年龄大了，你不得不面临要选择一个大龄剩女结婚的话，你要不想以后一地鸡毛那你一定得认认真真的考察他的这些方面，你才能避免以后离婚的可能。你们觉得对吗？你们看看现在的年轻人，他要找一个人结婚也是容易的，但是他俩要在一起过几十年真的是很不容易。为什么呢？你们知道北上广现在离婚率有多高吗？90后都已经达到了50%几了，这么高，真的呀。但是这个事儿还真不怪这些孩子们。你仔细想一想就拿90后的生活环境来讲，一个独生子女，从来都没有跟别人一起合作生活过，从小都是父母宠大的。会做饭吗？会做家务吗？会照顾别人吗？会理解和包容吗？小的时候很多事儿都是父母给他包了，大学的时候吃食堂，工作了点外卖，有了孩子交给父母带。如果你们家是一个儿子，你觉得你儿子应该结了婚自己洗碗做饭刷锅吗？你如果生的是个姑娘，嫁给人家家了，你认为她就该洗碗做饭刷锅吗？也觉得不应该。咱家那都是宝贝，是小公主，干嘛嫁到你家里就得给你刷锅洗碗做饭呢？就这点事儿谈不拢都能离婚的。比如说点个外卖，两个人还得计较一下谁去开门拿，他们谁都不愿意离开那个床，离开那个房间，手机才是伴侣到洗手间觉得好像要去边疆然后呢出门拿个东西简直就是出国了。你看他们都是这样分的，都没有什么大事儿，就为谁去开个门把这饭拿进来都能打上一天。有时候很快就上升到要找父母去评理，父母当然为自己的孩子鸣不平了，他们一掺和一搅和，那不就打得更厉害了吗？所以他们都是这么离了的真心讲，这代年轻人读书工作都很聪明能干，就是这生活真的不够独立，过得一团糟。你们觉得呢？这样离婚率能不高吗？这老大男又来许愿了我真的是头疼。38岁的博士女说自己从来没有相过亲，她认为自己条件很好，在北京有房有车，工作很体面，
未来对孩子的教育方面也有很大的优势。她说自己曾经谈过一个男友，8年都没有领证，是因为她有点嫌弃男友挣得太少了，俩人都在研究所工作，经济上不会有太大的飞跃了，而且性格上自己也有点强势，总是吵架，不管对错她都从不低头，直到男友劈腿提出分手，她才有点警觉到自己是不是做错了什么，但是已经晚了。所以她现在希望找一位气质儒雅、事业有成的男士，经济条件一定得好，至少要100万以上的收入。反正我听完了以后我就跟她说，你找不到这样的，你的想法太理想了，你跟人家90后的女生想法一样，你拿什么跟年轻的姑娘去竞争？但是她很固执她跟我说，你就按照我说的这样的帮我找找吧。我说我找不了，人家年入100万的男士都找90后，连见个面的机会可能都不会给你，你这不是为难我吗？哎呀，你这钱我挣不了，你可以去别处看看，我真的是拜托了我不是观世音菩萨，也不是许愿池的那位我只是一个牵线说媒的人，也不是神仙。我这里呢，也不是你花了钱就能买个优质商品回去的地方。我再一次强调一下，35岁以上的女生，不管你未婚还是离异，你们想找一个年薪100万的男人，几乎是不可能的了。今天我就把这话撂在这儿不要跟我说什么虽然我35岁了，但是我看起来只有25岁这种话。你保养的再好，那手感能一样吗？我也是女人，我真的没有必要非要攻击你们这个群体但是你们能不能不要整天梦游？你承认自己年龄大了老了，有那么难吗？你找一个跟你收入差不多的男人好好过日子，有那么难吗？你都快奔40的人了，不知道谁给你的自信和勇气，动不动要找100万年薪的男人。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你年薪100万的男人，不管他30岁、40岁还是快50岁，他们大概率都只考虑30岁以下的女生，他们只是有钱，人家不是有病你明不明白？能不能清醒点？别再问我离婚了好不好找二婚的人不论男女，想再找个对象真的是太难了。女的吧，总想再找个男人去依靠，但是男人找她吧，大多数就是想睡睡觉。二婚的女人心气儿往往还挺高的，没钱的她不要，有钱的她又够不着。好不容易遇到个知冷知热能舍得给她花点钱的男人吧，可能人家又是个有家室的。女人还是不甘心越嫁越差，那眼光呢总是往高处看的，带个孩子还做着霸道总裁爱上我的美梦。所以二婚的现状是这样的，男的没钱，女的不想要，女的年龄大了，男的不要，男的有钱呢，女的又够不着，女的有钱吧，心气儿还挺高，女的长得不好看，男人不会要，男的没啥大本事，女的不想要，离了婚没有孩子的不好找，离了婚带着孩子的都没有人要，条件好的不考虑他，条件差的一听有孩就放弃掉。女的想的是，你要是肯给我花钱，还对我挺好，那我可以考虑考虑。男的想的是，那我要是给你花了钱，你又反悔了，我哭都没地儿去。男女双方都是走过弯路的人，都吃过一些大亏大家呢都长了360个心眼，各想各的利益各算各的账，真的是太难了。如果你也是个离婚的你还打算找还是不找最近有个事我跟大家念叨念叨，在相亲的时候主动的女生到底有多吃香？一说这句话可能又有女生想骂我你就先别喷了听我说完。这样的事情我真的见了太多了。这不前几天刚领证领完的一对给我来报喜，我就知道这个女孩能嫁得很快，也嫁得很好。就半年前我安排他俩见面的时候大家都知道嘛，现在是僧多肉少，优秀的男生少所以那天我就安排了另外一个女生呢也见这个男生。话说这位男生条件呢是真心不错在银行工作，硕士学历，北京有房有车90年的180的个，长得呢白白净净的。总体来说，这样的男生也算得上是相亲市场上香饽饽了。所以两个女生呢对他都挺满意的，希望后续能有发展。男生呢对这两个女孩长相他都挺满意的，但是当时有点分不出伯仲，所以呢他觉得跟这两个女孩要不就先都接触接触，了解下性格再定。结果经过了1个多月的接触下来，男生决定选择其中那个比较积极主动的女生。他说其实他原本呢是
内心是比较看好另外那个女生的，但是他说那个女生啊，明显就是慢热型，发个信息啊很久才会回复，约他出来约了2、3次才说自己有时间，平时聊天话很少，每次呢还是女生要结束话题，出来约会从来没有买过单，连一瓶矿泉水都没有主动买过，送他回家也一副理所当然的样子，一句谢谢都不会说啊，也给他送过小礼物啊，那女孩啊也欣然接受，但是从来没有回馈过任何东西。这个男生说，我也搞不懂这个女生啊，她到底是很享受这个追求她的过程呢，还是她对自己就没有那个意思呢？而那个主动的女生就不一样了啊，在这个慢热的女生还在等着男人追求的时候，她已经跟男生一起经历了好多事情了。她会给男生做烘焙，做小饼干，做糕点，带着约会的时候两个人一起品尝她的成果。她也不会半天不回信息啊，看到了就会回。她也会主动的约男生一起去爬山，去骑行，回到家还会跟男生分享今天的心情。男生请她吃饭，她也会请男生喝咖啡。男人请她看个电影，她也会买好奶茶。男生给她送个小礼物，她也会回馈点小心意。男生送她回家，她会每次下车的时候都跟男生说，谢谢你送我回家。就是这么个开心快乐可爱的女生，直接秒杀那位慢热的啊！结果你们都知道吗？我后来问过那个慢热的女生，你是不是不喜欢这个男生？她说没有，我挺喜欢他的，但是不知道他为什么追着追着就不追了。你们说可笑不可笑啊？如果是你，评论区说说啊，你会选哪位？现在啊，被毒鸡汤毒傻的女人和那些三观很正的女人，她们的区别啊，真的大了去了。被毒鸡汤毒傻的女人，她说啊，你看一个男人爱不爱你，一定要看他给你花多少钱，花的越多，说明他越爱你。不舍得给你花钱又抠门的，那一定是不爱你的人。女人给男人生孩子，那就是对男人最大的奉献，所以他对我们好，那是应该的，他就应该付出代价的，那是他欠我的。要不他自己生一个给我看看。他们还说啊，那些只图感情不图钱的女人呢，真的是这个世界上最傻的女人。最后呢，都会输得很惨很惨。倒贴的女人那不用提了，那真的是蠢到家了。一个男人连家都撑不起，那还有什么幸福可言吗？如果我有钱，我又有貌，我还有子宫，为什么我非得结婚？要不我要个男人干嘛？给我添堵是吗？我们再来看一看三观很正的女人，她们怎么说的啊？她们说啊，我又不是什么商品，我的感情不需要用金钱来换取。男人给我花的钱再多，也不一定代表他爱我。真正爱我的男人是会给我一个家，用一辈子来守护我的人。我不认为生孩子就是给男人做出了多大的贡献，孩子那是我们2个人共同的，我们都很爱他，是我们共同生命的延续，也是我们爱的见证。他们也不会认为那种图钱的女生是傻瓜，反而这些女人才是聪明的，因为婚姻它一定建立在情感基础之上，财富是可以2个人一起奋斗努力的，这样的婚姻才会稳固，才会幸福。在婚姻关系当中啊，一个女人要是没有钱，大部分的男人啊都愿意养她，而一个男人如果没有钱了，那些物质女啊就马上想远离他了。而一个真正的伴侣，一个妻子却会不离不弃，她会说没事老公，我养你。当男人东山再起的时候，有很多傻女人又会回来找男人，还能要他吗？傻女人呐，天天都在喷男人啊，男性欠我们整个世界啊，一边呢又要公平，一边又要求别人要付出更大的代价。而真正聪明独立的女性啊，她们是把男人当朋友的，当人生的伴侣的，当一生的盟友的，是共同进步的良师益友。你们觉得到底哪种女生更值得被爱，更值得被选择呢？她们到底谁傻谁更聪明呢？评论区咱们聊一聊好吗？大龄剩女为什么会那么难找对象？除了年龄和性格的影响之外，最终阻碍他们的就是他们自己的认知了。我们都知道啊，学生时代找对象，他可能啊只要有感觉就行了。毕业之后呢，刚进入社会的时候，他们可能除了要对对方有点感觉之外，希望对方有点上进心，工作能力强一些也就行了。那时候他们还相信2个人是可以一起努力的，不求别的东西。那快30岁的时候找对象啊，他们就会开始变得现实了，因为他们可能已经经历了共同努力的那种艰辛，或者呢遇到了1-2个渣男。这个时候他除了要求对方有感觉之外，还希望对方有房有车，学历好，收入高。等到30多岁之后，他会更加的现实，他也更加的谨慎，同时他们也有了更多的参照标准，各种框框条条，会对对方的方方面面做出要求。形象好，气质佳，
房子、车子、高收入、性格好、家境不错、学历高，还要懂得提供情绪价值、人品正、三观正，等等啊。他们还会特别的注重细节，放大对方的优缺点，坚决不甘心、不将就。毒鸡汤是喝了不少啊。说实话，如果这样的女孩自己的颜值、气质、学识都很出众的话，可能她还是会不负等待的。但是如果你并不够出色的话，那你就不要抱什么期待了。年龄越大呀，只会越早越差，这个是大规律啊。如果你结婚没有趁早去选择，那你的选择空间必然会越来越小，但是反而你的要求却越来越多，越来越高。那你们说这条道它走不走得通呢？